谁？是他，就是他，我们的朋友偶像。莫奈。菠萝头，哎呦，菠萝头，你现在胖成这个样子了！哎呦，天哪！莫奈，莫奈，安哥，Joy，待会儿跟狗舅舅一起吃饭好不好？不说话就是答应了啊！莫奈现在看到九爷还是绕道走。没事，莫奈没事。Papi， 狗舅舅来了，跟狗舅舅打个招呼呀。哦，让我看看。好屁屁。哎呀，看我们这小熊猫，波波猪真的都见了这么多次狗舅舅了。狗舅舅呀，又不认识啦。哎呦。来舞蹈，哎，对了，莫奈真乖，怎么套呀？我们戴帽嘛，好啦。哎呦，真好看！哎呀，莫奈真好看，真乖。啊，它好笨哦！要是猫的话，真的一甩就下来了。哦，下来了。妈妈拿过来，妈妈拿过来。走了。我给土豆带了。莫奈，我拿给土豆带了啊。给土豆带了。哎。干嘛？啊？姐姐给头戴上。给头戴。来，转过来。对，我来，好，走，看头头。哦，要帽子对吧？哦，要头头的帽子，哦，是你的对吧？哦，我们头头帽子给我们好不好？要帽子，哦，要帽子，好，我们头头帽子给我们啊。头头不戴了，好，来，莫奈的对不对？对了，莫奈戴上才好看，对不对？啊，是这个意思。头一脸无语。Meanwhile， 对手第一下对手。啊，人家里面都是粗草。啊！你干嘛？莫奈，小狗子。这是流浪猫的窝，开心吧？果然狗子在外面就释放天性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卫姐，好久没有见到莫奈了吧？今天邀请狗舅舅来，当然是要干一件大事情啦，那就是游泳。因为毕竟莫奈不太听我的话，所以我可能跑，不从那边，这边跑，可以，很好，走，要稍微拉它一下这里，它就可以了。好，走，可以。狗子果然是天生会游泳，跟猫完全不一样。但是这个游泳池对莫奈来说有点太小了，就是它完全游不了2下就跑到岸边了。哎呦 ，Joy 来啦 ！Joy 怎么说？来游个泳不 ？Joy 说：“有你个大头鬼，我咬你一口。”Joy 走啦。莫奈过来。发生什么事了？莫奈，走。你已经干了。哦。他自己把自己甩干了。啊，擦干。其实已经干的差不多了。狗毛和猫毛的对水的吸附能力不太一样。啊，擦屁股。已经干了。开心了。好长一条。我们狗舅舅第一次游泳还挺厉害的。狗子果然是更加会游泳一点，就是我的游泳池有点太小了，对于莫奈来说。怎么说，莫奈？以后一起去见识大海怎么样？走了。说好了，哎，跟我握个手好了啦。哎，莫奈，
我们拉勾勾好不好？拉勾勾，下次还来玩哦。拉勾勾，下次去见大海。摸摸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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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摸摸头，摸摸肚子，拉勾勾。走吧，回家吧。走啦。拜拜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让我一起去。好了好了，哎呀，真的是哪里是他游泳，真的是我游泳，水全到我脸上来。